效的话呢，KC90是有支援杜比的音效。对，让我看。比如说这是一个播放器的画面，那这边的一个 icon 呢，就是杜比音效的一个这个，对，所以我们整个切换成杜比音效的话，整个视觉上面的效果就会不一样，会比较有环绕还有震撼的一个效果。那这是 KC920主要强调就是一个杜比的音效部分。那接下来的话提到的是触控方面，那我们今天的3台手机都是3寸大萤幕触控的。那我们先从 KC920做一个介绍。那一样它是有支援手写输入，然后彩绘涂鸦等等。那另外的话呢，它有 Widget 的功能，那里面有一些内建的常用一些设定，那你可以做一个拖曳，选择一个选项，那它可以设定就是你摆放的一个位置这样。那你就是可以直接点选之后呢，就是可以直接操作进入功能的。那你也可以就是移动它的画面这样子。那触控的话就是这个部分。